都要订婚了，他家却要20万，出不起就要和我分手。他对我弟弟和家人一点也不好，现在连对我的好可能都是假的，我不知道该不该相信他。我真的很努力了，可是他满心都是他弟弟，不管我怎么做，他都觉得不够。作为姐姐，我只想我弟弟可以开心一点，但他却不把我弟弟当家人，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办了。有请这对嘉宾，有请杨先生24岁，来自重庆运营；邓女士25岁，来自重庆人事。有请。欢迎两位啊！恋爱谈得不错，要结婚了，结果因为彩礼的事儿，女生要分手，你不愿意，对吧？对。怎么了？两个恋人就闹翻了。是这样的，那段时间嘛，我们不是要结婚了嘛，我们两家人就在一起吃了个饭。结果呢，他爸一来就说，要20万彩礼，然后其中10万还要借给他弟弟做生意用嘛。然后我们家里面当时就心里不舒服了嘛，因为我们家里面条件呢也不是很好。其实不是这样的，我爸就提了一嘴我们就是要彩礼的事情，然后他妈就一上来就说我们家卖闺女的，然后我爸当时听了就急了嘛，那肯定当时就说非20万不嫁了嘛。我爸妈当时拽着我跟我弟就让我们走，但当时我没回去啊，当时我不是跟你回家了吗？是跟我回家了，但结果呢？那我跟你回家了，你当时什么态度啊？你从来都没有对我那么凶过，拉着个脸，脖子都红了跟我吵，我都没跟你一吵。是这样，我跟他在一起都有2年多了嘛，我从来都没跟他翻过脸，也没跟他吵过架，就是因为这个事情嘛，我就皱着皱眉头，然后他就以为我跟他吵架，然后他就走了，然后我心里想嘛，可能走就2、3天就回来了嘛，结果他一走就是2个多月，然后这期间的话，我还跟他约好多次，约他出来吃饭嘛，结果都不像以前那样的。是呀，我也觉得我们俩关系不如以前那样了。在家这段时间，我也好好的思考了一下，我觉得我应该找个什么样的男人呢？那就是对我好，对我家里好，他家里条件怎么样，我觉得都无所谓，对吧？那你对我家好吗？你对我好吗？你现在你对我弟好吗？对我家好吗？那我对你家怎么不好了吗？每一次我在家里面做饭嘛，都会把他弟叫上。把我弟叫上很正常呀，我弟也不是天天有时间，他平时要上班呀。那1周叫个1、2次，你也不情愿呢。你作为姐夫，做顿饭吃，我弟来了，你还不高兴吗？哪有不高兴呢？那后面你弟不是看上一双篮球鞋吗？限量版的，我还是给他买了呀。那结果你还说我不好。主持人是这样的，之前嘛，他弟弟在网上看上一双篮球鞋嘛，限量版的。当时呢，他弟弟就让他帮他抢一下号嘛，然后他对球鞋又不懂，然后就让我帮他抢。结果我一抢，运气比较好嘛，一抢就抢到了5880块钱，那是我2个月生活费，我二话没说就帮他买了呀。你那叫二话没说吗？你天天在我屁股后面念叨说，哎，你弟那钱什么时候还咱们呀？哎，你作为姐夫帮弟弟买双鞋，你还心不甘情不愿不乐意了。那我那叫天天说吗？我就那一次给你说的好不好？我就是说这个鞋是送给你弟弟，还是你弟弟把那个钱还给我们了吗？那结果你说送给你弟弟的，那我也没说什么呀。那后面基本上那个每天下班还要去做兼职，来维持每天的生活。你看，让你买双鞋，你心不甘情不愿是吧？那你就是我让你帮我弟介绍份工作，结果呢，你工作介绍好了吗？那我是给你弟找工作吗？你弟那个表现怎么样嘛？开始他弟刚毕业就让我帮他找工作嘛。我正好有一个朋友创业开了个公司嘛，就请我朋友出来吃了个饭嘛，谈了一下去他公司上班的事情嘛。结果谈成了嘛，然后就让他弟弟去上班了，然后最后呢，上了不到1个月，然后我朋友就来我这里反映了好几次，他弟弟经常上班迟到啊、早退，一点都不积极工作。你还好意思说？我弟还跑来跟我哭，他从小到大没受过这样的委屈，一直都是我罩着他，结果到你那儿倒好，你让他跑到我这来哭，你知道这是他第1份工作，给他心里造成了多大的一个创伤，你知道吗？那不是因为你弟弟那天喝了酒，一回到公司就找我朋友吵起来了嘛，然后我朋友一气之下就把他给开了，然后弟弟就回去给你哭，然后我也给你道歉了呀，结果你还不知足，然后我现在的话，我丢了一个10多年的朋友，打电话也不理我，我现在真的是里外不是人，我感觉。你那什么朋友啊？找份工作他就把你删了，那不联系也罢了呀，这样朋友可以不要啊。真的，那段时间我真的太难受了。是呀，还有不光是让你找份工作的事情，还有呢，我让你到我们家来搬家，你也是二话不说直接走人。
那不是我临时有事情吗？我也跟你说了呀。当时我们领导突然给我打个电话来，工作上出了点小问题嘛，然后让我去回去处理，不回去处理的话就没工作了嘛。当时我也拿了500块钱，让他找人来帮忙搬一下嘛。我家差那500块钱吗？我家不差那500块钱。我想的就是吧，让他在我爸爸面前好好表现一下。结果你倒好，不但不好好表现，直接还说让我弟搬。我弟他那么小，能搬重活吗？你觉得？那你弟弟搬一下怎么了嘛？都是20好几的人了，对不对？让他为家里面做点事情，我觉得没问题啊。我也不可能为了搬家的事情，我工作除掉啊。你为我想一下呀，对不对？哦，到你那儿，我弟就成了一个干苦力活的捡破烂了，是吧？那怎么又捡破烂了吗？你自己说怎么捡破烂了？你把你剩下的衣服拿给我弟穿，我弟从来不穿人家剩下的衣服。那怎么叫我剩下的衣服？那是因为我换了个工作嘛，需要穿职业装。我一想，我那么多衣服也穿不了，然后你弟弟也比较喜欢嘛，然后我就让你弟弟来选了几件。你想着让他选，那你为什么不给他买呢？你作为姐夫，买2件衣服怎么了？这是2回事好不好？给你弟买了衣服呀，也买了不少衣服吧。哎，这是你老公吗？不是，还没结婚，我们现在是分手的状态。哦，确定没结婚啊？对。没结婚怎么就成了姐夫了呢？那他肯定要你一口一个就是作为姐夫，作为姐夫，人家不是姐夫呀。那他肯定要奔着这方向去呀。为什么要奔着这方向去呢？他想要跟我，那也不是他弟。他想要跟我好，我对我弟好，我觉得他也应该对我弟好。那我听懂了。行，他们家是要20万的彩礼。对。怎么你刚才说的什么10万块钱彩礼，10万块钱借给他弟做买卖，啥意思？我没听明白。是这样的，本来彩礼是10万块钱，然后让我们家借10万块钱给他弟弟做生意。我爸当时是这样说的啊，然后后来呢，看得我们2家闹得不愉快嘛，然后后来我爸给我发信息说，其实吧，这10万块钱要不要也没什么，就是想考验一下他们家，看他们考验什么呢？态度，就是什么态度呢？就是彩礼这件事上是怎么看的？那证明什么态度呢？就是他也不能一上来就说我们家那么难听的话吧，他也应该说那给不起，那我们再商量一下。都得绕着你们家转，等于说彩礼事情谈崩之后，你就觉得这个男人不是你嫁的对象了，对吧？也不光是因为这个，我觉得他回家过后就不一样了，就不像我以前认识的那样的。他以前从来不会对我那么凶。那他为什么会突然之间对你那么凶？你没想象吗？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你还想复合啊？想复合，因为在一起都2年多了嘛。那你那少爷小舅子你伺候得起吗？我觉得这个还可以商量啊。商量啥呀？因为我是小舅子以后每个月要一双限量版的球鞋，您给吗？也是每次都要量力啊。那根据我们家条件，要量力而行啊，对不对？那我那不就没量力而行吗？小舅子还会以后得罪你很多的好朋友，行吗？小舅子还没结婚呢，小舅子结婚的时候，女方也要彩礼。你帮着出吗？啊，我真的是想，因为在一起了2年了嘛，我是真的喜欢他，所以说我想跟他和好。但是你确定你真的喜欢他吗？是真的。那你也真的喜欢他弟吗？如果说小的事情还比较喜欢，大的事情的话可能。你确定你要娶的仅仅是这个女人，不是说把她和她弟一起娶回家是吧？不是。好，他只娶你不娶你弟行吗？本来就是娶我呀。不娶你弟行吗？我没让他娶我弟啊。你确定哈？啊。那10万块钱不给可以吗？可以呀。那篮球鞋的钱能还回来吗？那能让你弟到他朋友那个公司给人道个歉吗？那可以吗？那这个看到底是不是我弟的不对了？你弟还有什么对的吗？接着我还问你，你爱这个男人吗？我之前就觉得他。你曾经爱过他吗？爱过，我之前觉得他对我撒谎。挺好的。一个女人爱一个男人，她有能力花500块钱去帮你们家搬家，让他轻松下来。你不，你让他搬。为什么你让你弟搬的时候心就那么疼啊？为什么他搬你就不心疼啊？我又不是天天让他搬，就你也不天天让你弟搬呢。你爱过他吗？吃死你了是吧？你不就要带着弟弟出嫁吗？你愿意娶可以娶啊。问题人家现在还不嫁了呢。人家姑娘也非常明确，要找一个对我们家好、对我弟好的男人。其实说白了就这样吧，因为彩礼的谈判，把一个非常明显的伏地魔的身份再次的给树立了起来。小伙子还说，因为我爱你，我愿意都接受。女生可说了，你对我不好，对我弟不好，
还真不嫁呢，你就真舍得呀？我就是看着他对我好，所以才选择跟他在一起。可是他对你好就行了，你非要求他对你弟好，这事儿有点过吧？我对我弟好，然后他也应该像我一样。凭什么呀？因为我爱我弟啊，他也应该爱我弟。他只爱你呀，他没有义务爱你弟呀。你爱他父母吗？那他爱他父母，那我会跟着他一起爱他父母。确定哈？嗯。那人家父母拿不出那些彩礼钱，为啥就这样了呢？那当时还不是因为在饭桌上，我爸妈也跟我。你要爱他的父母，你站出来说话呀。但当时他妈那样说了，第一句话就说。你父母的话也不好听啊。搁我也生气，10万彩礼没问题。哎，再拿10万块钱来，我们家儿子要做买卖，你得借给我们。彩礼的事情可以商量嘛，但是他们不是商量。你们家没让商量，你们家除了彩礼，不是还有弟弟的10万的吗？反正我爸说了可以商量。你爸说可以商量，不是你啊。所以我跟你之所以这么矫情，我想告诉你的是什么？这小子挺不容易的，我希望你能珍惜他，别动不动就要分手。别就觉得自己了不得了，了不起了，这是第一层。第二层意思，你要考虑一下，你们组建的家庭是属于你和他的家庭，任何影响到你们家庭的，都应该排在次要位置上。我只想跟你矫情出这2点，其他的你就听听老师们怎么帮你们分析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2位啊，我再界定一下。就是你们私下里商定的彩礼是10万，对不对？对，后面我爸妈跟我说了嘛，那10万块钱可以给不给都行。那天吃饭一下子临时要20万，你知道这事儿吗？不是，最开始就他们不知道，就直接说到20万。就私下没有商量，直接就一上来就说20万，是这意思吧？对。好，我个人认为这样，如果说要彩礼，最好是你们俩之间要去协商。父母一旦说出口了，这个事情啊就很难再往回收了。让父母在那去试探，这个结果可想而知的，这个试探就一定是失败的，所以你们俩之间这个问题没有沟通好啊，这是第一。第二，明明是你俩的这个感情，但是我听到一个词儿，听得我都听不下去了，弟弟，所以这个关系就很畸形了，你知道吗？所以有些东西吧，我们必须得界定清楚，感情就是感情，就是你俩的事儿。可以对弟弟好，但是如果你们俩在谈感情的过程当中张嘴闭嘴弟弟，那一定是错误的。你这么爱你的弟弟，你觉得对弟弟有好处吗？好像我听了这边是20来岁，你弟弟也20来岁了，同样搬一个家干一个活，他能干，弟弟不能干，都是男人，有什么区别吗？如果你这样的话，包括是买鞋，包括介绍工作、喝酒，你溺爱弟弟。是对弟弟的害呀，他享受了不该他这个年龄和身份享受的东西，那对他来讲就德不配位，对他没有好处。还有在你们俩的关系当中，包括你爸爸所谓的试探，有点高高在上了。在你们俩感情当中，我反正至少在今天现场，我没听到你怎么对他好，都是你的男朋友对你们家、对你弟弟怎么好。好了，我们现在说男生，问你一个问题：即使所谓的未来小舅子出了一些问题，即使有时候女朋友任性，但最终道歉的都是你，对不对？对。这一次，他的父亲试探你，触动了你的底线，但是求和的还是你，对不对？对。为什么你有这样的处境？从之前的点点滴滴当中，你也在培养出你们这样相处的模式。一个愿打一个愿挨也可以啊，但是现在你承受不了了呀。你现在就承受不了了，你怎么敢说你对未来还能承受得了呢？所以你今天的这个行为，你以为这就是对方的爱，不是。一个道理，你觉得他对他弟弟是怎样溺爱的，你现在也是在溺爱着你的女朋友，你的付出是一种压抑。你现在快乐吗？不快乐。你爱他，但你不快乐。你的不快乐还能承受多久？如果你俩的模式不改，即使结了婚都得离婚。所以我希望你们能够尽快调整，要不然就赶紧分开。好，谢谢于老师。袁老师，我想先从婚姻观谈起啊，女生，就我们为什么要结婚，你想过吗？
在你刚才所有描述的逻辑当中，你之所以结婚，是因为需要一个男人对我好，对我的家好，对我的弟弟好，听我的话。而我们都知道，婚姻是要成家，成什么家呢？成立一个小家庭，你们2个人的家。所以婚姻中这个关系就出现了排序的问题。第一位是我们的小家庭，第2位才是我们的小家庭稳定，我们有能力的时候去照顾我的大家庭。而在女生的婚姻观里是乱的，你把你的大家庭放在了第1位，小家庭我估计连第2位都不到。就是我大家庭你照顾不好，咱小家庭也不能要。所以在这个观念上，你本身就出现了一个问题。所以不是遇到了他，你遇到谁，你现在都找不到一个好的方式和对方去结合。所以你要想成家，先把自己的婚姻观排列顺序捋清楚，否则没有人敢娶你。万事都是把弟弟放在前头，你的丈夫放在后头，你的丈夫的家庭放在更后头看不见的后头，没人敢娶你。第2个，谈谈什么是爱。且不说你对他的爱了，我也没听到啊，我就全听到了你对你弟的爱。但有时候爱错了是毒药哦。你弟弟那么大了，20多岁，为什么会在单位跟人吵架被人开掉？这难道不是一个信号吗？难道没有给你提醒吗？你这个弟弟也出了问题啊。一个20多岁的小伙子在搬家的时候，肩不能扛，手不能拎，得靠什么未来的姐夫？为什么？因为你们给他的爱的方式，让他认为他自己就是世界的中心，谁都应该关注我，应该照顾我的情绪，照顾我的身体，我不应该付出，你们都应该对我好。爱错的结果也是会让你爱的那个人最后受伤害。第3个，我们在情感和关系中是有界限的，是有底线的。这个我就要说男生了，你的底线找不到，没有，去买5000多的鞋给他弟弟。你在纵容他、溺爱他的时候，你考虑过自己有没有能力吗？在你这儿是一本糊涂账啊！你无条件的听从他所有的要求，雷就在后头啊，总有一天会爆。女生就更别说了，你这个爱的界限完全没边儿了，只想从这个男生身上索取，最后只能是把他越榨越干，最后他就走了。所以当我们把3种状态都捋清楚的时候，你们自然就知道对方适不适合自己。所以男生，我觉得你也别这么强弩着了啊，放松吧，能干啥咱干啥，不能干的咱就歇歇。希望你们都能轻松，谢谢。谢谢严老师。大大老师，我对于女生对男生的感情态度，我觉得就6个字儿：欺负人，不尊重。你说你爸去试探他们家，都已经到了双方父母见面这一步了，还需要去试探吗？你难道不知道他的家庭条件是什么样的吗？你们2个人谈恋爱的2年里，你不知道他们家到底能不能拿得出来这20万吗？你没有私下跟你爸聊过他的家庭情况吗？你不会觉得这样对他和他的妈妈来说是会难堪的吗？这叫试探吗？这就是诚心搅黄啊！所以我不知道你爸妈是真实的心态是什么样，到底是希望你嫁还是不嫁？反正在我看来，这不是一个嫁的态度。第2点，你肯定觉得爱屋及乌是对的，而且一定要要求你的丈夫对你爱屋及乌，对吧？可是凭什么？爱屋及乌是什么？我爱你，爱你的家人，但是我爱你的家人的前提是你对我怎么样。如果你都不爱我，不尊重我，看不起我，瞧不起我的话，我凭什么要对你的家人好？所以我觉得你欺负人。你说弟弟是你们家的掌上明珠，你从小罩着他，全家人都宠着他，所以未来的姐夫也一定要这样。可是你姐都不爱我，对我不好，我凭什么罩着你们家的掌上明珠啊？我凭什么用我2个月的生活费给他买一双鞋呀？你想过他这2个月吃什么喝什么吗？所以他在你心里，在你眼里到底处于什么样的位置，我不懂。最后我讲一个小故事，讲给你听的，一个挺无聊的故事，但是我觉得这话说给你挺有用的。就说一个男生和女生吵架了，这个女朋友是一个特别作的一个人，这男生
吵完架之后怎么哄他都哄不好，就要分手。然后这女生就说好，未来100天，你每天都来到我家楼下，站1个小时，坚持100天我就跟你和好。这男生说好，我同意。他一直坚持了99天，最后第100天他没来。你知道这男生是怎么说的吗？他说99天我每天都来，代表我对你曾经的爱和我的诚意，但最后第100天我不能再来，因为那是我的尊严。我觉得你应该向这个故事里的男生学习。谢谢。谢谢沙大老师。姑娘，我问你个问题啊，就是你家人是不是一直在给你灌输一种以你的条件嫁给他其实嫁亏了，嫁给另一个更好的人可能对你弟弟更好一点？有啊，你挺诚恳的啊。对，我想提一个关键词，叫家庭价值观。我们一般情况下都说结婚的时候要看个人价值观怎么样，但我必须要提出，个人价值观是从家庭价值观中延伸出来的。所以一个家庭价值观是怎么样的，往往会让自己的子女变成什么样的价值观。那么像你的全家，这种叫集全家之力宠一个人，我们把它称之为叫摧毁式的爱。它不只摧毁你弟弟，也摧毁了你。他不只改变了你弟弟的价值观，也改变你的价值观。你弟弟现在是不是干啥不行？是不是将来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你不用回答我，你自己想就行了。你弟弟他的价值观是什么？可以靠你们吗？可以靠姐吗？可以靠爹妈吗？反正我姐以后再嫁一个姐夫，还可以靠姐夫嘛。价值观已经被改变了，你的价值观也被改变了。你的未来就是要对弟弟好的，你的未来就是要被弟弟依靠的。你没有独立的未来，姑娘。这一路下来，其实我不叫心疼你吧，我挺为你遗憾的，因为你不知不觉中，你已经被自己这个家庭的价值观给摧毁和改变了。这个男生就想跟你谈一段很正常的恋爱，就是爱情的那种恋爱，它是不涉及物质的，其实你也不涉及物质，但是你的家庭希望它涉及物质，你爹妈要给你弟弟找安全感。所以他要改变你，要让你去照顾你弟弟。你说一个正常男孩为什么要姐姐去照顾他嘛？他是不是应该各自过得很好，相互照应嘛，对吧？没有，为什么？你爹妈明白嘛？这种爱已经变成这个样子了，所以希望你能嫁个在他们眼里更好的人。姑娘，今天我这句话如果点醒了你，你真的好好想一想自己这个爱弟弟这个行为对不对？真的好好想想你爹妈让你做这样的事情对不对啊？对错是自己的价值观，你要养成自我的东西啊。最后我要跟你说，我觉得你是很不错的，但是我们做人一定要有底线，爱不能蒙蔽我们的眼睛，爱是要有节制的。就这样，谢谢。谢谢陆琪老师。女生哭了啊。你可以明白为什么男方的父母一听这个就说是卖闺女。这个行为的背后，其实不就是让儿子享受一个更好的空间吗？这个陆琪老师已经做了一个深刻的分析，你能觉醒吗？你可能知道，但是觉醒太难了。你选择什么样的生活，你就坚定的去走。你是要自己的幸福，还是要把你的幸福跟所有人绑在一起？你考虑清楚，好吧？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60秒。我觉得吧，我们两个还是来吧，看这对年轻朋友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哇，还出来了。你刚才不是说的挺好的吗？冷静一段时间，你出来干嘛呀？我还是想跟他在一起。
行吧，谢谢你，请回。